场比赛，碰上沈投手就被淘汰了。而接下来碰上的包含是中华队的许仁豪以及泰国的选手坦隆萨克，都是以2-0晋级，一路来到了四强战。场比赛开始，身穿黑色球衣的就是 Simon Santoso， 他选择在这场比赛先来发球。是在整个攻击能力上面呢，这个新门是比这个阮天明啊，对，要稍微有威胁性一点啊。那整个体力上面呢，这个阮天明他当然是不在话下了。现审认为出界，比出1-1。是目前这种男子的一个单打的一个趋势来看啊，除了一个技术要很刁钻以外啊，最重要还是我们刚才所讲的一个稳定性的一个问题啊，主动以后你怎么去得分啊？连续的进攻。啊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那个阮天明他的急性的一个压迫啊。他丝毫不给这个西蒙有主动进攻的一个机会啊，用平球往前来做一个啊战术的一个运用。3-1，目前阮天明领先。哇，非常漂亮的一个往前球。那可能是在球路上都很熟悉了，他一下场以后，他就进入一种马上进入到一种啊急速的一个竞争的一个状况啊。好球，这球发的稍微高了一点，所以西蒙直接就回击，是5-4。这一球还被救回来，先生裁定出界，是西蒙判断的相当的准确。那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整个速度反应啊，这阮天明他真的是非常快啊，往前一压以后，他还可以回到后场再做这样的一个回击。3-4，目前是西蒙的发球。哇，往前这边比放小球，对，来斗这个往前，然后直线啊，他目前还是一样啊，那也都在加强往前的一个整个一个攻势啊，那目前就是透过往前能够得到一个最佳的一个攻击的机会。后场阮天明直接中扣，哇，这边从手跨攻啊，哇，西蒙反应很快，对。他在整个攻防的一个过程的一个转换啊，这个阮天明最后这一个要做一个转换攻击的时候，他并没有把它过渡得很好啊，让西蒙取得一个进攻的机会。送到后场，啊，这边西蒙自己的失误。其实我们可以看到那个西蒙他的变化非常的大，他的这个反拍平击，他又故意把它往后推，然后再做一个对角线的一个放网。哦，他可见他这个手腕的变化是非常大。5-5。哇，这球，是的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球，这个西蒙的这个动作上面非常的隐秘，让那个阮天明啊，那个没办法猜测他所击出这个击球这个高远球啊，然后造成一个被动的状态。又再次展现他后场啊那个细腻的一个攻击。沈投手目前进攻的得分率比较高啊，是的，在弹跳能力的身高上面，他有一个绝对的一个优势。又来了，还
救起来，阮天明变进攻方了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双方的一个攻防啊，那谁还是要需要一个稳定性啊？你看这么危险、这么危急的球，双方都还可以把它做一个化解啊，结果四分还是自己在失误的啊。若有工作人员发现遗失的，将其移开馆外。6-7。阮天明的发球，目前一分落后。歌颂后场，阮天明。是的。非常好，他在。像他们的双方的这个过渡球都是做得非常好啊，所以西蒙他应该是说掌握到这样的整个后场的这个细腻的动作，他不要要求说要把球打得很扁，因为由于风向的一个关系啊，他应该把球稍微往内侧稍微再打。连续两球都是以他的方向来讲是往右边抽的时候出气，是。7-7，哇！连续三球都是沈投手自己的失误。对，其实我说我们都可以看到他在动作上的一个动作一个隐秘啊，所以他都可以取得一个非常一个主动的一个机会。如何把握这个机会，就是他在往后这个赛场上怎么去发挥的。8-7。这球现成还是给出界，目前8-8。双方还是出现在一个焦灼的状态啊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男子的比赛一进场以后就是快速的一个进攻啊，争取一个往前，包括这连双打这个平抽挡都使用出来了哈，然后再透过这个整个一个往前啊一个试探啊，做出一个主动进攻的机会。主要也像教授说的，这两位选手其实真的很熟悉了，所以变成你一开始一定要先抢得比较好的一个位置。对，这时候再来试探其实就慢了半拍了。是，8-8。所以我们很明确的知道说阮天明对西蒙的球啊也是非常的熟悉，像他这个球他西蒙都还没打到球他已经往那个位置移动了。阮天明发球 service over 9-0，发球失误9-9。那天明是现在目前少数用正拍发球的一位选手啊，对。中场这边沈投手要扣了，对。这球跳起来的球不够远啊，直接给沈投手很好的一个机会，是。像目前他们的往前球没有机会的话，都是会故意把球稍微往推远一点，不要让对方搓球搓的那么炫的那么厉害。机会来了啊！好，一个平击球，最后是沈投手拿下来，目前11-9，重新取得2分领先。